首都市长选战，代表国民党出征的台北市长参选人连胜文和他的另一半蔡依珊，两个人走到哪里都是焦点。而接下来，我们就带你来看看他们这一对夫妻私底下的婚姻生活。我不要跪算盘，不管，不管，一定要。谁叫你都没有帮我过母亲节，还要媒体提醒我？媒体真的是哪壶不开提哪壶啊！而且我也没有跟我妈说母亲节快乐啊！而且我妈说，男儿膝下有黄金，不能跪。我说膝下有选票，你不知道多少政治人物的选票都是下跪跪出来的。我现在是练习练习，以后下跪机会多的是。哎呀，不要啦，你要看要怎么补偿我，随便条件你开啦。这是谁说的？哦，算盘。会算盘啊，我们来段阿卡贝拉，母亲节快乐！老公，你不要这样走，你知道我最怕听到算盘沙沙沙声，老公，哎，这样我要生第三个了。不要这样子。不要了，老公。老公，那个打扫的阿姨说，希望我们妈多加点薪水，说薪水太少。我现在给她多少钱？你也不知道，又不是我在给的。我明天问一下我妈。我是觉得可以多加一点，毕竟我们家也200平，扫起来也蛮累的。我们家看起来的确是大很多。对啊，我明天跟我妈讲，而且啊，我在电视上也有讲，台湾的企业啊，要给员工好的发展机会。明天跟我妈讲，加加一点吧。老公，我要吃洋芋片。最后一片了，太胖了。我就说我们家电视引力怪怪的。阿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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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帮帮我们扫一下吗，阿姨？阿姨不好意思哦，阿姨那边，这边这边这边，对对，那边还有两片。阿姨还有这边还有。阿姨，阿姨，我的那个浴室衣服可以帮我拿去洗一下，我的袜子也帮我收一下啊。你刚刚走的时候是不是说一声？不是，是关门的声音。错，是三个字。是啊，哎呀，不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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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给你呼呼啊，我给你呼呼。我月底啊要去日本跟韩国一趟去考察。我知道啊，报纸媒体都有写啊，我都是全世界最后一个才知道的。对不起，老公，那我要跟。你不要跟啊，你在家我去帮你买巧克力就好了。不管了，我要跟了，你自己说到哪里都要带着我的。哎呦，你也知道选战是有阵痛期的啊，就跟你的经痛一样，你不要跟了。不管，我要跟了，拜托让我去了。不要了，你不要跟了嘛。柯文哲已经讲了，还没年底我就让全世界爬爬照，说我是凯子。如果你再跟的话，那不就是真是凯子了吗？哎，讨厌！不要跟了。可是，我们不就是凯子吗？是。这个时候，好，那就让我跟了，老公。拜托了，让我跟一下啦。老公，老公，睡着了。睡得很辛苦。讨厌，大不了让柯文哲他们夫妻一起去嘛，这又没争气。今天我们要讨论的主题是呢，22K 太少，老板加多少？是年轻人不努力，还是老板太小气？可是我们看到最近鸿海董事长郭台铭很豪气啊，他说哪家公司不到22K， 他花钱买下来高薪。但我接下来不是要问郭董，我要问马云哦，就是你前阵才说的话，就是说如果35岁你还穷，那活该你穷，活该你穷，因为你没有野心嘛。
当然，对，我相信这个，这个在很多的演讲的场合我都说过了，活该你穷，到35岁你还穷的话，你穷死算了。你穷一辈子吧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完全的没有，完全没有一个设计系统。这个被主播看出来，这真的是什么？他是李敖大师的粉丝了。对啦，他是很喜欢学李敖假话。李大师跟我差多了，李大师不会挣钱，我特别会挣钱。是，我可以跟各位讲，就是说，像台湾的很多的年轻人，他们领的是22K， 我个人觉得太夸张了。就是说，如果真的只有22K 的话，你就穷死算了。对，那22K 刚好买我2张演唱会的票。是我们说卖太贵了。是，其实我们老说这个叫干一行得爱一行，怎么说呢？就你要嘛你就别抱怨，要嘛你就别干。你必须要有这样的企图心。马总，如果说你那个不是那么成功的话，你给他嘛，不要做攻击呢，你也没有办法讲这个的。不好意思，就因为我成功了，就像你们没选上立委，你就去选市议员，市议员再没选上，你 over my dead body 没有用，不好意思，选里长。我选上了，我现在市议员。对，我知道你这次连任不成功的话，你就选里长。不，我一定会成功。选家长，我一定会成功。中山大同拢甲支持。我看最近你上那个媒体应该是有机会成功，但我必须讲，就年轻人你要创业，创业，创业，商机无限在台湾，你看到了没？我看到。你看到你讲一两个报纸的，随便讲，你讲一下嘛。台湾现在什么工作最牛？什么最牛？抗议游行最牛。你今天反服贸的，你抗议游行；你支持服贸的，你也要抗议游行；你反对都更，你反对，你希望能够保留家里的房子，你也抗议游行；你支持都更，你要拆房子的、建新楼的，你也抗议游行。所以怎么样？大家都抗议游行，这个其实是有一个商机可以学，你可以组一个叫抗议游行规划公司，从路线帮你规划，人员的组织、法令条文有律师来帮你，怎么样打人，怎么样，他你不会被抓去关。不会被警察驱离。那李顺的都，李顺呢？很简单，我们每一样都可以收费。当然，你只要，比方说，我们从临时工，我们帮你发人也可以。比方说，你要所有的道具，你自己去买。这个就是完善的，没有人在玩临时工的假的，不借台机啊。抗议重点是你能够要，你看到商机没有？你的目标就是说，你要让政府看到你的需求。你既然看到了之后，你就可以撤兵了。就像你抗议，你也不是真的要他 over 你 dead body 嘛，对不对？他真的白狼过来，你也像他抬过来，没有没有这个事哦。我跟你讲，那时候你是镜头在拍你 over dead body， 镜头不拍你就 over the rainbow 了嘛。你不能这样讲，镜头不拍你也不讲话啊，行不行呢？镜头拍你在对着镜头大放确实啊，行不行？我是神经病，我是个老板，我没有镜头，我讲个屁话。对不对？我就是演讲，没有镜头，我要讲什么？我是给年轻人一个示范，所以你们丢鸡蛋，鸡蛋还分原始的、正常的鸡蛋，还有就是臭的鸡蛋。一颗蛋，我们以颗计价的，这当中有非常多的商机无限。所以想了半天，我都没听到商机在哪里。他根本就是一个商机。他的淘宝网可以卖这些东西。不好意思哦，如果你们需要丢任何东西，只要上我的淘宝网，保证可以买得到，而且2天到货。如果你怕受骗，你怕这个买家有问题，你可以到支付宝，我们可以为您做最完整的服务，一条龙，谢谢大家。哇，马云这个真的是厉害哦！刚刚这样听他讲，他说什么35岁之前啊，如果没有干到一定的程度的话，你就白干啊，这一生就白干，真的是这样，活该你穷。马云算是这个淘宝网的这个龙头，我算是代工的龙头啊，这个我也要向他看齐啊，他真的是厉害。但是我在这边也要澄清一下，你们今天这个主题了哈，就是说不是我们老板太小气，而是这个梁小花也跟我道歉了嘛哈，他说他是这个高职生啊，他不应该领大学生的这个薪水。那我之前讲的是说，大学毕业生如果只领22K 的话，你尽管来找我嘛。但是我要讲的就是说啊，我现在就是说，如何解决这个问题？我刚刚讲那个什么大学生这个问题，我就直接买一所大学，然后呢，让我旗下的高职生去读，然后不仅提升竞争力，更不用说直接领22K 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在这边借机会打个广告，有哪一间大学要让我买？哦，我绝对把它买起来啊！就这么简单就解决了。好，我们先这个放轻松，还是来看看呢，他们这个年纪轻轻啊，但是呢，最近呢，在美国赚了好多好多钱，拿到好多好多的礼物哦。来欢迎超萌双胞胎左左右右，我们载歌载舞。好，谢谢。
姐姐，马姐姐，不好意思，因为那个很多人都问说啊，我们两个是双胞胎，然后到底要怎么分辨？其实你仔细看看我们的脸，应该很容易分辨吧？我是左左，我是右右，哥哥你是妹妹，不是啦，不是啦，我们是姐妹，啊姐妹啦，对不起，不是龙凤胎。可是啊，很多人都会说问我们说，长大之后会不会怕说连22K都没有？对啊，左左你会不会担心啊？我不会怕，因为那个对面的郭叔叔不是说不到22K的公司他全部都要买下来吗？那以后我们会有很多玩具吗？其实啊，我们很多人都说啊会担心啊，然后妈妈都说啊，我们他现在的薪水都比14年前还要低耶，但是我不担心。因为如果有郭叔叔的话，麻烦你多多帮我们的忙，我们以后就可以赚很多的钱了。抱歉，我只买公司不买家庭，你们自己家庭自己事情自己做。哎呦，我们有写一首歌要送给你耶，对，我们今天要跳给郭叔叔看，跳给大家看。Woohoo!